今年《西游降魔篇》中的荒野四大美女着实火了一把，扮演四位大美女的群演大妈一度成为热点。今日就有媒体曝光了以这四位大妈为例的横店群演的聘用条件以及片酬标准，其中关于群演的招聘条件是：男演员要求在165厘米以上，女演员则在155厘米以上，高中以上文化程度即可。而在片酬方面，参考中称，当普通演员以8小时工作制来算，40元每天，超时后每小时加5元，超过0点每小时加10元。而其中几种特殊情况，演妓女有身体接触，工资翻倍；演挨打，即使真打，也就30元的酬劳；抬棺材、带孝，5元起价。演死人剧组会包红包，不过不要想多了，这个红包也就是1元到10元而已。而从初级演员成为跟组演员，每月工资在2000元左右，食宿问题也由剧组统一解决。再上一个级别就是特约群众演员，目前这个级别每天500到800元不等，工作时长据戏份而定，但对普通话和外形有要求。然而不管哪个行业，晋升都不是那么容易的。据了解，要成为跟组演员至少需要半年时间全力以赴的打拼，而最终拿到的工资却比服务员还低，而其中也只有少部分人可以混出一点名堂，成为特约群众演员。优酷娱乐播报整理报道。